前阵子刚好遇到一个老公睡觉的时候打呼太大声，吵到老婆，甚至得分房睡才能好好入眠。睡觉打呼真的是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简单讲，这是婚姻杀手。有一个英国统计说，因为打呼而离婚的夫妻大概有50%，这很恐怖。今天我们就来聊聊看，打呼究竟要不要找医师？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在家自己改善呢？今天这一集通通要告诉你。在影片开始之前，记得吵人的那一个按赞订阅我们的频道，被吵的那一个记得要把频道分享出去哦。Hello， 大家好，我是陈亮宇医师。大家好，我是吴子怡医师。我们要了解打呼呢，我们一定要了解到我们的正常的呼吸道的结构。我们正常呼吸呢，会从鼻子吸气，经过喉咙到舌头后侧，再吸入到气管。可以看到我们的鼻子这个地方是有骨头，是硬的。然后气管呢也是有软骨包围，也是硬的。所以中间我们喉咙呢，它会随着我们睡觉的时候呼吸会有震动的现象。所以如果你的肌肉如果有松弛，或者是你的呼吸道有被一些肥厚的组织，甚至有一些不正常的组织所阻塞，这时候你的喉咙震动就会产生你打呼的声音。所以我们在治疗打呼的时候呢，最重要的就是要治疗呼吸道结构的狭窄，还有肌肉张力的问题。因为我们睡觉的时候呢，我们其实是躺着睡。第一个，我们可能如果你有鼻塞，或者是你有嘴巴张开呼吸的话，你的呼吸道的喉咙后方可能就会松弛，松弛呢会造成我们软腭下垂，甚至你舌头会往后倒，这时候就会造成你的呼吸道有狭窄的现象，然后就会让你的打呼变得更加的严重。所以呢，治疗呼吸道狭窄之外，还要治疗我们的肌肉张力的问题。因为你的肌肉张力，如果你喉咙有比较松弛的问题的话，在你睡觉躺着的时候，也会造成你的呼吸道塌陷的现象。那呼吸道狭窄有什么原因会造成呢？那我们从模型上来看，从上面鼻子呼吸的地方，第一个就是鼻子，所以如果鼻子有鼻塞的状况，呼吸道就会产生影响。那下来的话，再来就是舌头后倒的部分，舌根肥厚，舌头后倒，或者是说你下巴后缩，这个都会让舌根这边往后移，就是让后面的咽喉的部分呼吸道比较狭窄。后面的话也有软腭跟扁桃腺的状况，这个部分如果软腭血雍垂的地方比较松弛，比较长，有时候就会产生比较多的震动，形成打呼。那扁桃腺肥大的病人当然也是一样有这些状况。另外一个重点就是，如果本身比较肥胖的病人呢，这些中枢脂肪的堆积都会让整个呼吸道比一般的病人来得狭窄一些。那你说，打呼到底需不需要看医生？其实不一定。打呼简单讲就是你晚上睡觉呼吸会有声音嘛。你呼吸会有声音，其实对你的身体不会造成影响，但是会对你们夫妻之间的感情造成非常大的伤害。前几个月有遇到一对夫妻，一打开诊间的门，就是那个女生把她老公硬生生的压在看诊桌上，说：“医生，你一定要救我们的婚姻，我没有办法晚上跟我老公睡啊，因为我们交往的时候都没有同房。”然后可是订婚之后，我们终于很开心的一起同房睡觉的时候，发现我完全睡不着，因为我老公打呼的实在是太大声了。可是我们半年后要结婚，我决定如果你没有把我老公治好的话，我们就不结婚。这个时候压力全部到医生的身上，真的是压力超大的。所以你打呼虽然不一定会造成你身体健康，可是有可能会造成你们夫妻之间的不和谐。听起来是不是也很严重？对，所以我们必须要透过一些检查，有可能你的打呼不只有单纯有声音，有可能会造成你身体也有健康的影响哦。所以这个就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这个就一定要介入治疗。它通常会造成你晚上睡觉的时候，身体产生处于一个缺氧的状态，这时候就可能会造成身体的健康的影响，就需要积极的去治疗。那长时间下来的话，可能就会造成一些心血管的问题，那甚至有精神不济、白天很嗜睡，也有失智症的风险，甚至有性功能障碍等等的状况。什么性功能障碍？很严重。我遇过睡眠呼吸中止症比较严重的患者，因为我们一般血氧含量正常是100%，可是他晚上睡觉的时候会直接砍半，掉到剩50%。天哪！如果在医院掉到剩50%的血氧含量，是我们需要紧急上去给他压胸，然后看看他有没有呼吸，甚至要插管急救的。所以你每天晚上都处在一个这种低血氧的状态的话，身体一定会变得非常的不好。你就是说你卖个捆啊，赶快往下看，下面内容更精彩哦。那打呼的病人，你怎么知道我只是单纯打呼，还是有
阻塞性的睡眠呼吸中止症呢，这时候我会建议你来我们耳鼻喉科的门诊做个检查。第一个，我们会先检查你结构性的问题，像检查看看你的呼吸道有没有哪里阻塞。再来就是我们会转诊你去医院做一个叫多功能睡眠检查。我们去医院睡一个晚上，然后在那里躺着，可能会有一些监测脑波的仪器，会帮你监测血氧，分析你晚上睡眠的状况。当然，现在也有一些是居家检测的仪器，不需要到特别去住院。不过呢，它跟住院比起来，当然就是数据没有那么多，不过也是可以初步筛检说你有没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那如果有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状况，我们就会根据你刚才提到那么多的原因，去找出你真正的原因来做治疗。比如说你鼻子过敏、鼻塞，我们就会针对鼻子的部分先做处理。那看到一些病患可能是体型比较胖的，脖子比较粗，那可能就会请病患配合减重。那舌头肥大，我们可以就是考虑做个减肌。那万一是下巴后缩病人，可能就比较麻烦，可能就是需要做矫正来处理这样子。打呼这个其实很因人而异，每个人的造成你打呼的现象其实都不一样。所以呢，我们以精准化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诊断来去做你后续的治疗，这样子对每个人治疗的效果才会是最好。我们有一些比较保守的治疗可以在家先做，例如就是我们可以先侧睡，因为我们正躺的时候，你假如舌头后倒，直接会把喉咙给塞住。那如果你是侧睡呢，你舌头是会倒向旁边，可能就比较不会阻塞到你的呼吸道。另外，再教你多做一个舌头运动，其实可以改善你晚上睡觉的时候打呼的声音哦。没事做一下，不只可以改善打呼，还可以瘦一下双下巴。想知道完整的舌头运动吗？点上方连结就可以看哦。刚才院长介绍一些保守治疗是适合一些轻度到中度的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患。那中度到重度的病人，可能我们就会建议需要使用到一个阳压呼吸器，那个就是个睡眠装置，就像戴眼镜一样。我们就是如果睡眠呼吸有状况的话，我们晚上戴着，机器就会帮你侦测到你呼吸有停止的状况，就帮你打气，所以叫做阳压，就是帮你打气，帮你呼吸。那这个就会让你睡眠的状况缺氧的程度就会改善的非常多。但是后续如果有一些病人可能鼻子很塞，戴了压力很大，不舒服，我们可能才会考虑用手术外科的方式去帮他改善一些部位，就是看哪边有阻塞的比较厉害，像是咽喉或是鼻子，我们就会帮你做一些手术去改善这些状况。除了我们这些改善结构之外，我们的肌肉张力也很重要，所以一定要配合医师定期回诊来，我们医师会教你怎么样改善你的舌头张力，利用一些舌头的运动啊，或者是喉咙的复健，然后让你舌头维持一定的张力，这样才不会复发。现在大家有没有对打呼更加了解了呢？如果你的枕边人是一个鼾声如雷的雷神，就直接分享给他看，或者是大家也可以留言跟我们分享经验谈哦。希望大家都可以一夜好眠。我们下支影片再见喽，拜拜。